同样是讲顿悟哦，顿悟法门的哦。道生主张什么东西啊？主张大顿。道生有一些当时魏晋南北朝有一些人，包括那个惠普，那个什么那个，反正就是有一些人呢，他们怎么惠衡他们呢、啊？他们主张是要小顿。什么叫小顿？也就是说，刚好是以地气地作为一个界限。说呢，有一派认为说，从这里的开悟啊，是渐次的，是渐渐开悟。第八地是什么？还是什么？还是顿的啊？这是叫做小顿。道生认为哪有这样子？顿悟都要是一顿怎么样？一段百段啊，啊，一悟百悟啊。所以说直接什么一悟就怎样，没有分次第的，啊、哦，所以是刚好是以第七地为主这样。所以有一派认为说七地以前是渐悟，七地以上才开始呢是渐顿悟的。道生认为没有，十地菩萨如果开悟是这样，一开悟就是顿悟，这样听懂吗？哈、哦，刚好我现在讲到这个第七地的啊、哦，那这个当然跟我们这里华严菩萨，但是也是发生在魏晋南北朝道。到所以说同样讲顿悟，它就有分小顿跟什么小顿跟大顿、哦、好，那么这里你会发现，你看他把这个第七地设在哪里，所以说这里是什么凡夫地，有没有凡夫的，这是二乘，这是声闻缘觉菩萨，从这里开始上去才算什么、哦、才算这个算是一乘法。好，那么如果大乘就是一乘的话，那么七地也应该是什么初次，又不应一乘在八地，是故当知法华中三乘之人，为求三车出之门外，即三乘即是初次，即三乘都是什么初次自谓究竟也，所以当中这个四地啊，已去至七地者是也。四起别受大乘，但什么意思呢？就讲，嗯，就很多说，你看，我就对他讲来讲去，哈、哦、，OK， 他说好，来，他这里讲，问题又在这里，这个不是菩萨乘嘛，对不对？他说这个菩萨乘啊，这个大乘如果也是此，那个大乘呢、啊？同学。他是在讲这个，又讲这个。他说啊，这不是大乘吗？菩萨大乘嘛，对不对？他说这个大乘如果也把它，也就是说牛车就是大白牛车的话，如果牛车也就是大白牛车，不必再别设一个一乘的话，那么他是不是应该要画在出世啊？这是应该花在初世间呐、啊，对不对？你看那个文是不是这样子，是吧？就应该是在哪里呀、啊？哦，就不应该在哪里？不应说一乘在第八地开始，所以一乘应该从哪一乘开始？第七地就要算了嘛，对不对？啊、哦，然后他还说这个三乘人呢，是除了门外呢，另外有一个要求一个哈、哦，所以参乘俱是什么？三乘都应该都是什么？就是初世间。出世自救尽位，所以当中这个四地一直是虚地的、哦、也就是说这里就应该是这个没有错啊，是出世地啊、哦、所以大白牛车只在出世之上，故事是出世是地，只中八地以上，他是要证明说这个八地以上这个才算是什么，这里才算是一乘的、啊、就这样子的啊、哦、比如说如果说你把这个菩萨乘大乘也当作一乘的话，那他应该被包含在这边嘛，对不对啊、哦、那事实上他不是啊、哦、他是出了门外另外要求另外一辆的大白牛车，一直都在较量这个，他在讲这个三乘跟一乘的问题，他其实是不是在这个都是在讨论他们你们的那个天台的啊、哦、天台的这个分设这样子的分设一乘三乘的啊，那个必要性。那有人就问呢、啊，如果这样，那社论怎么说呢？说二乘啊，二乘善民出世，从八地以上乃至佛地民出世，
入不言三寸，是出事如何做事啊？答四五二，看看我看看，四五二地都是生文，第六为元节，八地以上为出事事。那么他第七地是什么呢？故当知二寸民出事者，即大小二寸也。以生为元节，居民小故二寸民道。好了，各位同学，其实他这里就是在验证啊，证明就是刚刚讲的这个四跟五是什么寸呢、啊？四跟五就是生文，第六就是什么？就是元节，第七就是菩萨正啊，这三个就是叫什么？就是要把它摆在哪里？摆在出世间就对了啊。他是这样反正来反正过去，听懂吗？哈、啊，是这样子的啊。所以就因为忌位差别，好。这样可以吗？那一二三是什么？是属于人天成啊，人天。你有没有发现，每次被讨论的都是这个牛车跟大阪牛车之间的，对不对？这是人天，这两个是什么？声闻，这个是什么？圆觉，这个是菩萨，这两个算什么？二乘，它是什么乘？小乘，它怎么样？它是大乘，这三个是什么？它就是佛乘 ，OK。然后呢，这个叫什么东西啊？这就是世间，好，就是这样子。这个是什么？出世间，这个就是出世间，就这样子啊，就这样子，好。这里还可以再加一个，相对于它，色狼表示我已经画过啊，一寸。OK， 所以你看这个通通出来了啊，在哪里？一寸、三寸，我们有时候分二寸、小寸、大寸啊，二寸、三寸、一寸，所有无二亦无三，无二亦无三，唯有什么？娃娃讲的无二亦无三，只有什么一寸法，对不对？只有一寸啊。所以各位同学，我们其实我们发四无量心，什么叫谁的？哦，法门无量。誓愿学，烦恼无尽什么？誓愿断，众生无边誓愿度，等等等等。你看，还在哪里？还在什么位？还在哪里？凡夫位啊，人天位啊。我们做不贪不嗔不痴不杀不杀不盗不妄，坐在这边啊。所以各位同学，如果连四无量心，如果连十善心都不发，是不是人都不是啊？叫非人也，是不是非人呢、啊？对不对？所以现在是不是有很多人是披着像个人，是人样而已，有没有人的内容？像不像人？像，我们就骂那个人不是人，不是人啊、哦！所以发了四无量心，跟修十善道才还在人天位呢。这是人基本的，所以儒家伦理里面是不是都还在这个地方？哦，有些人，当然他有一些叫做兼善天下啊、哦，
也可以有一些菩萨神的兼善天下，嗯，是吧？有时有的十地把第七地叫做不退地，不退转地，就菩萨不退转了，很难耶，到第七地才不退的，所以我们现在退转是不是也很正常？会有时候会生退转心啦、啊，就马上没有信心啦、啊，就被影响啦、啊，是不是也很正常？不容易耶，要修到第七地才无生哈，要才不退转地耶，嗯。所以可见呢、啊，可见几大欧生起只要修那个呢，修那个信心，哦，不退转地，真的不容易，因为我们日常生活里面是太多东西诱惑你，太多东西让你面对那个境，你是不是就会那个？所以舍利弗，佛陀不是讲那个舍利弗的本身故事吗？舍利弗发大愿要去做菩萨，马上梵天就来考验他。有没有？梵天就考验他，你这个发菩提心好，这个菩提心是五分钟热度，还是很容易转进，就变成一个小孩子在路旁哭，有没有？哭啊哭啊，说你怎么啦？我的母亲得了绝症啊，所以要有修行人的眼睛做药引子，还像那个香菇啦哈，米家那一种的啊，哎，在家人就是什么地刀啦那一类的哈。他说哦，太好了，你今天正好，以为就是一个发大心。修行人，嘣就把眼睛挖给他。那个小孩子说：“那医生说左眼没有效，要右眼，你怎么不快点讲？害我左眼挖掉了。好啦好啦，这个送佛送上西天，既然我要发大愿，就好吧，右眼就给你。那眼睛都不见了，他就那，他说耳朵很利呀、啊。什么修行人的眼睛好臭哦，就把他丢在地上，踩一踩。这个舍利弗的前身呢，这个修行人就是、啊、很寒心。”啊，眼睛给你还嫌臭，算了算了，哦，是众生冥顽不化，我还是做我的声闻尘好了。啊，听说梵天马上现身告诉他尊者不要退转，这是考验你的。啊，当然那个，说起来有点神话哈，哎，眼睛就好起来了。其实有些事啊，有些事不要用视力去看，有些要用什么，要用底去看它。你说那老师我要测验一下，我挖一下，你千万不要去泡水。所以有时候是学佛死骨不化啊，是不是？我也断一根看看啊，不必如此。OK， 这个就是我们看这个啊，它是在忌位啊，把它放在哪里啊 ？OK， 换掉我看这些就说，真的菩萨道。不容易做，那有一天我要讲欢喜地哦，其实也不难，你只要有一个欢喜心、柔软心，你不恼害众生，你看到很多东西都会随喜赞叹，你就是欢喜地。所以欢喜地容易不容易？也容易做啊。哦、有一种人就是都同归于尽心明了，有一种人就是都要找茬的，总找一些问题来给你，让你求生不得、求死不能的，是不是？有一种人就是毒蝎个性。毒蝎知道吗？我最近就看到一个人就这样，他每天一定要找一些事情来攻击人家哈，哦、讲一些坏话，不然一戏就丢啊。他、哦、那天他就浑身筋骨不对劲，哎、就有这种众生啊、哦。那个毒蝎啊，屁故事里面有啊，哦、那个毒蝎有一天乌龟要过河嘛，就唱着歌要过河、啊。听到有人叫他乌龟大哥，乌龟大哥，你看，哎，一只蝎子，他说你载我过彼岸吧。哦，不行不行，你们这个毒蝎啊，那我喜欢尖尖的时候喜欢刺人家。我上次差一点死在你的那个哈、哦，上次我差一点上当。哦，我不再上当。他说不会不会，你载我过河，我都感谢都来不及啊，怎么会伤你呢？我如果伤你，我掉在河里也会淹死啊。哦，那我们说好哦，夜晚上哦好。那个乌龟啊，老实的乌龟就载着一只蝎子啊，在它的背上啊，就，哦，唱着歌啊，走啊走啊走到湖中那个河中央啊，那个乌龟突然觉得它的脖子有一阵那个烧灼，很热那个烧灼的痛，嗯，他转过去那个蝎子说：“你刺了我对不对？我们不是讲好你们说，我不是故意，我就很本能呐、啊，没有刺就很。那个乌龟那个毒蝎的毒很毒啊。”那乌龟全身就发黑，就这样就顶了去，那个蝎子当然就淹死了。
那个蝎啊，毒蝎啊，对吧？明知道你杀了人，你这样子刺了人家，你自己也会万劫不复，它就是习惯性，所以很可怕，习染有没有？习染，我们讲那个习性叫本性难改，那个其实哪有难改的本事，那个习染，习性使然。有人我们都不自觉，有些那个习性让你一个不自觉，啊，所以那个种子很可怕，你做了什么，就慢慢累积，现行熏种子。所以唯识啊，唯识的贡献很大哎。叫我们要是不是要有干净的种子？嗯，所以我用比较白话讲，我的诠释是说，学佛其实是要把坏习惯改为好习性，啊，改一定要改，哎，而且很自觉的、很勉强的要去那个，嗯，有人就这样，我说那个毒蝎个性啊，他就这样刺你一下，他有什么了不起？你说哎，那个人很接触，他有什么了？他又不会讲英文，不错，人家英文不错啊。他又不会做住持，有哦，人家会做住持啊。他又不会电脑，不会有电脑好几段呢，啊。他总之有一种是不是，他就一定要找一些什么来跟你啊，哎，就是这样，然后就会说你一些，这样也不是，那样也不是，啊，好难哦。其实那样的人日子过得好不好？他而且我觉得替他担心说，他不知道他自己都在种那些。坏种子啊，所以我最近我会迷上唯识，那些什么什么转什么什么进啊意啊怎么转那个我不管它，我说唯识对我们生命实证的一个贡献啊，你就要在有自觉的时候就赶快要种一些好种子，很多人就是恶口成心啊，他就是每天一定要讲一些坏话，像比方说有人说哎。那个义空法师一天前以前呢，都在中国大陆做交流啊，他认识中国大陆多少学者，何必认识很多？点点认识一个就够了，认识几个校长不就好了吗？比方讲了哈，那什么了不起？没什么了不起，哎，类似这样哈，没有不是讲我，就是说有的他就会这样子哈，很奇怪。我最近这两天我又听到一个很奇怪，那人怎么有一种人，他找所以有的人他就会找人家的阴影。他都在人家的后面找那个影子，有没有 shadow 哈？都看你的影子，为什么不走到前面看人家很庄严的样子呢？都找人家的阴影，看他，有一种是都包打听的，路透社消息了哈，有没有？都要去挖人家的那个隐私，那种习性，很可怕呢。以前我们没学佛，不知道这种可怕性啊，它就累积久了就成为你的生命的形态，我们叫气质，有没有？就叫气质，人一个气。人身上有时候有一种气啊，嗯，各位，这里只有三个在家，四个在家中，五个在家中，我们还是学佛还好。像我们佛光山有时候办大活动，说实在，我不是在背后讲啊，那有很多的有些信徒啊，在家人来啊，真的他们走了以后，我们要整理他们住的房间哦，有些义工啊整理，那厕所他们那个吃荤的真的怎么样，排出来那个晦气怎么样？我们妙净法师最清楚，是不是很有真的很臭？有时候人那个你久了那个身上的气跟性哈，就是那个种子。我觉得我不一定要研究窥基的唯识怎么样，我不一定要了解有相唯识、无相唯识的，有净我就管他去，就是唯识对我们。所以其实我认为佛法很多东西是不是可以要拿来做一个修行上的啊？真的，除了你做这个学问的探讨理解，真的很好。这个地方各位同学，我们起码是不是要像个人呐、啊？啊，所以你不要呵斥说声闻什么了不起，缘觉了不起，人家很了不起耶，人家至少是不是有发了现前心呐、啊？所以下次不要那样轻易否定人家啊，声闻成缘觉成，我不是说过吗？声闻成是不是比我们福报大呀？至少人家是在佛陀的时代出世啊，你就没有，你还要跑到印度去朝圣啊？哦还要到居士罗城去看藏六金身佛陀，哭得稀里哗啦的，人家声闻成的，你说他不好吗？他就比你有福报，对不对？那当然发的心了哈，发的大心会不一样的哈。所以说，菩萨成佛的次第很多，其实容易不容易？欢喜地也很容易啊，哈，其实也很容易，也很简单。你只要一个，你对什么都充满欢喜心。为什么不叫快乐地？快乐还不够啊，要欢喜，很欢喜啊。所以
你如果各位同学，你如果每天是欢喜过日子，你对很多东西都用很欢喜的心去看，你是不是就是欢喜地？欢喜地有一个很重要，它有柔软心，柔软，那个心很柔软。那个坏心肝的肝就是肝，首先从硬化开始，先从硬化，然后再什么肝发炎，然后肝硬化，最后才是肝的癌症。所以我们不要硬化啊、哦，硬化的，你靠口哦，这个人硬心肠，硬心肝啊、哦，要柔软。水也是这样，我们喝的水要软水哦，你才能喝啊，那水硬的，有一种什么资料在那边，就硬的水就不能浇水，不能喝的，所以柔软，一个人卡大口里都硬掉了，所以要柔软嘛，但是不要柔软手段啊，手段很柔软啊，所以很多东西你要用在哪里，用的恰到好处，柔这个欢喜地的部分就是柔软心啊，柔软心啊，心很柔软，这个人心好柔软。佛陀怎么开得到三十二相的广长舌相，知道吗？有一个吉大王说一种话叫柔软语，讲话很柔软。有一种人讲话一出来就是，超掉，超掉了，就这样不理哦。昨天我看到，我不是在看，是一个我一个师兄在看一个日本的连续剧，我们不用看，是电视看，我们在谈话。中间有一段很有意思，有一个妈妈，她生了一个独那个女儿，她生一个儿子，两个女儿。这个妈妈先生他们开了一个餐厅，日本拉面的餐厅。这个她老伴死的时候，就把遗产过渡到她的母亲跟大儿子的名下。有一天，这个妈妈就太疲劳，就生病了，中风嘛。媳妇跟那个小孙女就赶快哦，就说要在医院陪她。这个婆婆就讲说，我现在才知道你们对我很好，叫媳妇赶快回店去。那个媳妇说，没有关系，我陪你。小孙女明天要考那个就职考试，她说不要紧，奶奶我就职明年再考。她说不行，赶快去。然后呢，又她的女儿就来了，女儿就来，她说这个女婿反而比女儿好，说你是女儿啊，是你的母亲啊，你要留下来照顾。她说怎么那个，明天我那个小女儿就要入学考试了，这个照顾人应该是我嫂嫂，我已经嫁出去了，又不是，应该是嫂嫂跟这个。这边的人你应该去那个，还有说妈妈，你爸爸死的时候呢，是好在把遗产过渡的，等到你现在还活了，赶快把遗产弄清楚，啊，应该是怎么样？否则你死了，我们再来分遗产来不及了，最好是去探病了。所以你就说那个心态有没有哈？我觉得很讽刺，那个母亲就很无奈，啊，她非常袒护，有点过度溺爱这个女儿。到后来，这个女儿不是去探病，还叫她说赶快把遗嘱写好，赶快把这个遗产分清楚。你会以为是戏剧吗？是真的，真的。现实上有没有这样演？有。香港有一个叫新马师曾，就是一个越剧很有名的一个名伶，他娶了好多个太太，他最后娶了一个年轻的太太。这个名伶七八十八九岁，娶了一个四十几岁的一个娇妻。这个娇妻生了一个儿子，二十几岁，那个老爸躺在那里啊，亲生母亲跟儿子在抢财产，知道吗？抢啊抢啊，打官司。那如果这个父亲没有钱的时候，会不会这样吵？不会啊。台南也有啊，那个侯宇立啊，有没有？侯宇立啊，有钱的不得了啊，台南帮的，也是这样啊。宁可用了1亿元的那个1亿多的钱了，一直把它冰了，冰柜冰，一直冰，然后吵架，那个墓也弄好了，花了1亿元盖的墓园，就是不能下葬，为什么？遗产还没分清楚。所以我觉得我不要留1亿元，让我死的时候人家那边吵的那个，没有1亿元，你是不是可以落土为安啊？我讲一段那个最近我听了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，那个灵异故事，太神奇了，你们要不要听？非常神奇。我们嘉义有一个信徒，护法信徒。我们南华大学能够这些土地的一些跟这些附近的这些斡旋呐、啊，他功劳很大。那他是以前是救国团的很重要的一个干部，他是办救国团哦。他人脉很熟，在嘉义人非常好。有一天呢，他的大哥大夫突然想了，我讲的是真实事情哦。就是本人告诉我们的，而且是在晚上讲的，我们大家毛骨悚然、哦、我们是不会，好在我们有佛法熏习，
他有一天他的大哥大突然停下，一个女的声音说：“你是某某组委吗？”哎，他讲得出他的职务名称呢，因为我们也不会讲啊。他说：“你是某某组委？”说：“我是啊。”他说：“你不要管我是谁，你不要问我是谁哈。那个嘉义市啊，殡仪馆啊，那个八号冰柜啊，就是冰在第八号分柜那个人，你赶快把他处理掉，帮忙处理掉。”你现在听得懂吗？突然有一天你的电话突然响，大哥大，有人告诉你说你不要问我是谁，一个女的声音，赶快去处理那个八号冰柜的，而且嘉义，因为他是嘉义市人嘛，然后他就因为他很熟啊，他就知道找谁，对不对？他说你赶快找市长哈，是前任市长，把那八号冰柜那个人处理掉。他也搞不好八号冰柜是冰谁啊，他就打电话去给那个负责殡仪馆的那个，这个不要录了吧，录这个干什么？好，没有关系，无所谓哈。然后呢，结果他就去查呀，对方就跟他讲那个负责的人说啊，那个马的那个姓马的那个，哎呀好难缠哦。那怎么讲？他说这个人已经冰在那里冰了三年了，是一个没有人来认领的一个尸体，冰三年了。他说那为什么不赶快给他火化？他说第一个没有钱呐、啊，没有人来认领回去哈，不能烧，要有家属的。我为什么没有钱？他说他冰三年已经要冰柜的钱要40万了，细找吧，没有钱啊。他说那能不能想办法把他？他说他就去找市长，市长说我的权责只能打一半五折嘛，五分之一啊，只能20万啊。这个人也真好，这位先生就正好就去找好多的生意家哈，有一个生意人正好他就帮他去到处化缘，化了十八万多，少了一万多嘛，他去找市长说：“哎、欸，算了啦，就你的职权，你们一万多就把它签掉了嘛。”他说：“不行。”后来这个被打电话的这个某某先生，比方我们说哦王先生好了哈、哦，这王先生就讲说，他当然不是姓王，我引他的姓名让他买哈、哦，他就跟他说啊，那市长这个好事情，你就做一件功德吧。市长说：“好了，这个市长就倒贴了一万多块，20万对不对？现在有钱了对不对？”可以活啊，但是没有人了、啊，怎么会没有家属呢？他说这个女的呢，她本来是跟一个男的青梅竹马，就结了婚，有结婚的样子，后来这个男的就车祸就等于有一点残废这样啊，残障不是残废，他就觉得说我不能耽误这个女孩子的终身，好像还没结婚哦，两个很好，就说你应该去找你的幸福，这个女的就去找了一个这个姓马的这个女的，就是王文哈。哦就找了另外有一个男的就在一起，然后呢就生了一个女儿，那个女儿现在已经8岁了，也就是说三年前她就是5岁的时候，这个男的就抛弃了她、哦、反正就不理啊，不管他们母女的生活啊状况，这女的就想过来就跳楼自杀，她的父母也双亡，也没有兄弟姐妹，就遗孤一个小女儿5岁，那她的前任的男朋友哈，他的爱那个就是说情人哈，他的一个男朋友就很有道义，就把这个小女孩就捡回家养。那现在怎么办呢？所以他说这三年来都没有人来认领了，也不能烧啊。现在钱虽然减，所以因此他说这个女很麻烦啊。大概太阳一下山的时候，太阳一下山呢，他就开始闹，怎么闹呢？冰他的那个房间就咚，电灯熄了。电灯熄了，他们就去查啊，电灯哪里啊？哎，一下它又亮了。那有时候东西乒乒锵锵啊，乒乒乓乓，什么东西倒了，发出什么声音呢、啊？所以从一个人雇那一间，雇到了变两个人啊，到后来变成4个人啊，就反正就出来捣蛋呐、啊。三年来啊，那灵异不断呐、啊，四个人就拍溜拉的了啊，就很麻烦呐、啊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所以他们就，他找到这一位先生，真是了不起，他就去找这个法官。检察官这怎么办？检察官说有一个办法，只要有一个是他的家属，就把这个小女生跟他的养父哈、哦，养父找来，他就问这个小女孩说：“这是你的什么人？”他说：“我爸爸呀。”听懂吗？哦，法官就觉得说：“哦，是你爸爸，没有错。哦、”OK， 加一盖，这个男人啊、哦，这个养父是这个小女生的爸爸。所以就这个爸爸这样，小女生的爸爸就去领小女生的妈妈出来，听懂吗？因为这个什么，小女生的她称她为爸爸，对不对？那这是小女生的生母嘛，小女生的母亲呐、啊，她就这样替她打盖了一个方便，就一个章是合法的，
因为这 小孩子是没有监护权，他没那么大，他没满十八岁，不能做这种事情嘛。所以这位先生就把这个那个马小姐哈、哦，就给领出来，领出来就烧啦，然后钱也有啦，就入土为安啦。那这不是很灵异、很神奇的事情吗？这件事情就登在报纸，就登在报纸啦。哦，发生了这样的事情啦。然后他们就讲，嘉义殡仪馆还有一个人殡了十一年，殡了十一年没有人来认领了、啊，那知道名字。因为他可能死的时候有那个身份证，有什么证，就不知道什么，这个就登在新闻了。有一个香港的商人，就刚好到台湾来看，啊，那不就是我爸爸吗？了解吗？听懂吗？他就从那个新闻一看，我老爹，我爸爸，我们找了他几年了，因为我父亲到了台湾，死在这个地方，被殡在嘉义那个没人去呢，就把这个父亲给请了出来。所以一个事情，八号冰柜就解决了两个人。一个病了十一年哦，就一直失踪，找不到，所以那个我们那个信徒啊，他就很害怕说，那个电话是那个，你不要问我是谁啊、哦，你就去把八号病位处理掉。我就跟他说，你不要的，我觉得你应该的，你很有功德，你功德无量，你处理了两个，对不对？不然否则他都在那边飘啊飘啊啊、哦，他会保护你。我说你现在去买，欠大家的一定会中，开玩笑的，这是开玩笑的话，哎。你替他，你是不是帮助他？他怎么会害你？他帮助你就来不及。再讲一个灵异的事情，这个都真实的。哦、我觉得这个是真的很好玩。有一个妈妈，她的儿子不知道骑摩托车还骑什么车，就跟一辆大卡车砰就撞，对不对？那个大卡车就把他这样撞倒了，撞倒不就这样过去了吗？他觉得这个大卡车很坏，就怕人家追究他的刑责，对不对？他不是已经开，他就倒退回来，把那个躺在地上的那个受伤人就验鬼的那样，那个轮胎啊，就就是说很恶意再把他压死就对了。然后那个就大腿这个地方就有很明显的那个轮胎的痕，你知道吗？哈、哦，痕，所以就打官司。这个妈妈就很气，她当然有赔偿，但是你明的赔偿，你下面的也就是说，你这是叫蓄意杀人呐、啊，不是过失杀人呐、啊。这个妈妈就很生气说。等我的儿子被你压了，受伤已经很严重，你还这么恶意哈、哦，倒退，因为那个测出来那个痕迹嘛，那个检查会那个、啊、就压了那个车痕这样，就打官司打官司了。后来他们有一天出庭了、啊、哈，这个妈妈就出庭说，他们为什么这家为什么不来出庭？他说他们另外有一个官司在打，为什么？他说。在他儿子被压死的那个同样一个地方，这个司机的爸爸跟弟弟啊哥哥又被压死在那边。各位这样听得懂吗？这个母亲一听，啊、哦，突然间觉得毛骨悚然，觉得现世报这么快啊！哦，他说我不要了，意思说我的儿子是长了一命，他们是不是一家两命啊？同样在那个地方，所以他们是出庭在打那个官司，所以这个妈妈就跟他讲说，算了，我不告他了。我撤回我的告诉，我不告了。你说这个很可怕，对不对？马上现世报啊！然后呢，就把儿子告别式做完了的那天晚上，还是几天，他就做梦，梦见他儿子穿西装，大领带很整齐哦，拿着一个包包，因为他一个女儿嫁到加拿大嘛。他说：“妈妈，我要去加拿大看姐姐。”他想说：“嗯，怎么会做这种梦？有时候说，有时候去亲人的梦中啊，去寻视，他也不疑有他。”没有多久就传出他的女儿怀孕了，就怀孕了哈、哦，怀孕呢就小孩子就生下来，一年后就生下来啦。你说这个孩子和儿子的丧事是过了一年后啊，他就有一天就到加拿大去看小孙女，那小孩子长得很可爱啊，但是看到那个男的就一直哭一直哭，哭了，然后说你是不是没有给他喝你的油啊？是不是尿布潮啦？没有，刚刚换过啊，怎么小孩子靠到这种样哎？你一定把他弄得不舒服嘛，来来来，我帮他看。这阿嬷就比较有经验，带孙子，对不对？他就帮那个小孙女的尿布重新弄，要包了他，看着他吓了一大跳。那个小孙女的大腿有没有？就有那个车痕这样子，轮胎的那个痕迹啊，那个胎记啊。他说：“哦，我的儿子跑了，投胎变成我的孙女了。”听了会不会毛骨悚然？不，我觉得这个是个好事啊、哦，是这个就是说他们撤销这个
告诉的时候，马上哎，那儿子就说我要去找姐姐去了，这都真实的，真实的事情呢，人证都在呀 啊，所以有一天你们接到某某电话，不要害怕啊，他说你不要管我是谁，你不要问我是谁，那个八号冰棍。他说晚上讲给我们听，有的人听到那公呜的给我滚啊，其实那个也不必，不用不用那个啊。这灵异的事件，我们讲到灵异去了。那有一个人去，他家里有一个人，他家里有家族去世了嘛，他就冰在那个放在那个殡仪馆，殡仪馆不是这样两排吗？各位同学就这样两排，对不对？他家的那个灵堂是在比较里面的一间。有一天呢，他这个人他就要去看看，晚上要去守灵吗？那这边他就这样两排，对不对？他都有布幔嘛，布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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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当然都棺材啊，躺着躺着躺着，啊，有的还没入殓哈，还没哦不是有入殓的，有这个相片呢、啊，就还没告别式就对了。然后呢，